学生这部 AI 之海边走走，运用人物三进出的技巧，一个摄影师拍摄红衣跟白衣女子，简单的编导。好。天空真好，好漂亮啊！帮我拍远一点。我不要拍！旁边人笑一个，拍我啊！Sempix, learn from AI.